今天跑到 Feringhee Station， 这个10个中心选择多样。今天想吃中餐，买了煮草摊的炒菜和宫保鸡丁。肚子饿了，加快脚步，地址就在这里。哎呦，怎么办？吃了晚餐还馋嘴，跑到附近的西洋景点3拍3ถ่沙滩 cafe， 值得来哦。